下去，请求你救救我。刷到一个救助博主接到求助，说丢垃圾的时候，在垃圾箱里看到了一只骨瘦如柴的灵体。等到博主赶到的时候，小狗或许也有感应，看向博主的眼里就像是在说着请求你救救我。看着他瘦肉嶙峋的模样，不敢想象丢弃他的人该是有多么的狠心。就连路过的奶奶发现他都会不忍心的给他一口牛奶，希望他能多撑一会儿。我这边给他提一包牛奶，才把他一整家给拖了。好不容易从垃圾箱里抱出来，却发现他连站都站不起来，双腿止不住的颤抖，还在不停的抽搐着。或许是饿了很久，或许是求生欲望很强烈，在接到投喂时狼吞虎咽的吃着，一句这好久了，都这么瘦了没肉了，都不敢想象他经历了多少苦难。还好比死亡先来的是被善意包围的铁盒。不是铁盒，他们爱穿垃圾的不穿肉了。取个名字，铁盒。走。铁盒被带走后，经过进一步的查看，发现可能是犬瘟。还好他扛住了，还好他还活着。灵体明明是最擅长奔跑的犬种，它本该自在的在阳光下奔跑，可现在却可能因为病毒损坏神经，走都走不了。明明他们的血是珍贵的万能血，但也曾被无情的当作移动血库。他的脖子上还带着项圈，或许他也曾拥有过